我叫林默，而立之年，却只能靠着线上翻译勉强度日。要死呀！外面跳出我！最近1个月，邻居接连投诉，认我没有在家教踢到我，严重了。一天夜里12点，楼下张强带着物业和警察找上我。臭小子，还睡觉呢你？喂，你腿他？他们终于看见我是个双腿高位截肢的残疾人，而就在此时，死寂的空气中，本不该有人的楼上传来了清晰的跳舞声。不好意思，林先生，是我们搞错了。小李，上去看看。哎，等等，楼上李阿姨半年前就去她儿子陈峰家住了，现在404号房根本就没人。什么？没人？我亏啊！闭嘴，上去看看你就知道了。走。在张强找上门之前，我根本没听见楼上有什么跳舞声。这到底怎么回事？难道有人在？里面有人吗？警察，开门。这件事如果不查清楚，我便片刻不得安宁。里面有人吗？开门。王警官，我有备用钥匙，你来。哎，这里边也不像有活人住的样子。怎么我们一来声音就没了？哎，王警官，这个屋子它不干净，要不咱们还是回去吧。既然来了，就要查清楚。小李，我们分头行动，阳台、厕所、洗手间都不能放空。走。哎，王警官。王警官，怎么了？你们有没有发现，这地上的灰都是完整的，没有任何脚印？这是怎么回事？是谁在跳舞？我们所有人都听错了吗？可我们刚刚在门口，明明听得清清楚楚。那声音是从卧室传来的。我记得张强跟徐经理就在里面。怎么了？你听见了吗？这里边又有人跳舞。老婆，开门，帮我拿钥匙。你个死鬼，又在外面喝酒，今晚自己睡沙发。林默，你听错了吧？不就是上面醉汉在敲门吗？这黑猫都跑出去了，404哪还有声音啊？走吧，我送你回去。
林墨，我给你们。林墨，实在不好意思啊，之前是我们误会你了。我们不知道你身体不方便。林墨，对不起，对不起啊。后来的几天，楼上的跳舞声没有再出现，可我心里却更加不安。黑猫脚上的塑料壳是谁套的？他这么做的目的又是什么？而且，自从我去了404，我总觉得有双眼睛在暗中盯着。或许是我想多了吧。原来是梦啊！我还以为真的见鬼了。喂，林墨先生，事情有了新的进展。404业主李秀阳儿子的电话一直打不通，一直处于关机的状态。我们查了他的身份信息，叫陈峰，32岁，无业。那李秀兰本人呢？也联系不上。我们去了陈峰的住处，邻居说他已经1个月没有回家了。王警官，这事儿不对劲。我也这么认为。你这边如果有发现任何异常的情况，随时联系我。好。每晚12点的跳舞声，这几天都没听见。或许是我想多了，已经没事儿了。声音不对，王警官刚才明明说业主一家失联了，那楼上404到底是什么东西在响？404的户型和我们家应该是一样的。那响声最后落在了客厅，只要能从阳台看过去，看清404里面的东西，一切谜团就都解开了。那是，难道有人回来过？把白布掀开了？这是什么？棺材！原来之前白布盖着，不是茶几。难道是我看错了？棺材里有东西。刚才那拖拽声又是怎么回事？还是先通知王警官吧。那只要我人不在404，我就是安全的。是跳舞声，那黑猫不是跑出去了吗？跳舞声好像在无人机后面。无人机怎么没信号了？喂，王警官，404客厅里边有个棺材，那棺材里边有东西。林墨，你别慌，我们马上就到。难道他要下来找我？
是王警官，他们来了。里面的人开门，你已经被包围了。他们到楼上404了。准备破门。谁？林墨先生，是我，王警官。王警官，他明明在楼上啊！林墨，我是来救你的，快开门啊！门外摄像头怎么也没信号呢？林墨，你在干什么？快开门！快开门啊！我叫你开门！快，快开门啊！王警官分明就在门上，那门外敲门的又是谁啊？怎么回事？我真服了，一只黑猫，瞧把你俩吓的。原来是只猫啊！那是什么？哎呦，吓老子一跳！原来之前的跳舞声是这个小东西搞的鬼。哎呀，我还以为这房子真有什么不干净的。那个时候也不早了，要是没什么事儿，我们就先回吧。哎，对。哎，等等，你们不觉得很奇怪吗？这猫脚上套着塑料壳，难道是有人故意留在这里保护这些声音？而且门窗都关得死死的，一个封闭的房子，一只猫怎么会在里面跳了1个多月？林某，你可别吓我。行了，都别疑神疑鬼的了。依我看，就是业主前段时间回来过一趟，把猫留了下来。后续有任何进展，我们会跟你们说的啊。都散了吧。王警官，今天真是麻烦你们了。没事，这是我们的责任和义务。